开好。俺们这个帮忙了，我叫那俩媳妇请请开，看看咱给咱弄的啥。吃一会儿叫叫他拿个菜上呗，给咱一下都上。哎，咱上两桌菜来。上弄个菜。干啥喽？干啥喽？哎呀，跟你说点厉害。还是你这是帮助俺们光的锅还是你的锅呀？他给我帮忙了，我说俩都围了围了围了。干啥呀？饿着了我。我不叫他去，他敢去？这点儿红烧肉酱炒着，那我就吃。你这叫点儿。